们从展华的桌面上，好像看到的是紫米。对，我采用这次的是用紫米饭。哦，那这个我当然是已经先泡过水分了。那我们这个也是煮一个类似紫米炖饭的概念。那我现在留这么一些些，等下做另外一道料理。哦，双料理吗？它会算是混合在一起，并不会是双料理。OK。目前看到你桌面上好像都是甜甜的东西。对，没有错，我是以做甜食来应战。有裁判是喜欢吃甜食的吗？好像爱讲最喜欢的，对不对？嗯，没有问题。如果你去过泰国，你喜欢吃它的椰香紫米饭的话，那今天这就是我要呈现的料理。但是我要用另外混进去一个意式的手法，做成阿伦奇尼的方式去展现出来。所以这也是蛮有点时间的考验性。Arancini 是经典的意大利式的做法，就是你可以用剩下来的饭或是炖饭加一些 cheese 在里头，它就可以固定住，然后放在冰箱里做成一球一球，然后再裹蛋跟面粉，然后生油去炸，是很经典一个头台可以吃的东西。就像是我做这道菜料理，我把它取名叫做环游世界，就是它虽然是包着意大利球的外表，但是它内心却是泰国的知名甜点。甜的东西很重要的就是温度，那种 arancini 因为是摆过在冰箱里，那个饭可以凝固住，所以现在现做也许有可能性是饭太湿，然后温度太高，不能成型圆的，所以这个也是很重要的。